他们说青口，他青口那个梗太好笑了。你们居然还能提到青口，青口？你还记得吗？我之前跟你说的，说那个青口就是程朗月问李青峰说你喜欢我吗？李青峰说，你说呢？然后程朗月说我要你亲口告诉我，结果你就亲了我一口。然后我说这就是你说的亲口吗？哎，里面把什么梗给套进去了吗？你有多喜欢我？你感受不到吗？我是要你亲口说。风吹过月星千里万里，写一生最浪漫的诗句，你是我未遇到的风景，未动过的心，不知何起。亲口你听到了吗？亲口，我说的是这个亲口吗？李青峰，你现在怎么变得如此浪荡轻浮？